主席好，请主席邀请石主委。石主委。委员长。石主委，我想请教您，就是我们NCC 在101年的10月5号有宣布开放这个节目的冠名嘛，是。那在当初我们考虑开放冠名权的用意是在哪里？是不是可以请主委简单说明一下？其实最主要是增加包含制作单位跟电视台新的一个收入。你再说一遍好吗？因为冠名的关系呢，它可以从这个赞助的厂商那边有一笔新的收入。那当然包含对于制作单位以及对于电视台来说，就是一个新的收入。增加电视台跟制作单位的一个收入。是。可是我觉得这样子好像不太对耶，因为我们你也知道说现在我们台湾的这个戏剧啊，可以说是比起在外国剧感觉上就是竞争力又比较弱了。好，所以 我希望说我们这个开放冠名权应该是要在加强我们本土剧的一个竞争力才对吧。跟我们报告，这个让本土的制作尤其戏剧类呢有更好发展条件呢，政府做了很多努力，但任何一个单独的方法大概都没有办法凑效，可能要有很多种方式共同的发生效果。那至于本会开放的分两部分跟委员报告，一个呢是冠名，第二个呢是置入。那对制作单位比较有直接帮助的其实是置入。那这一点呢包含最近在国际媒体上常常谈的，就是其实苹果呢在很多知名的电影里头置入非常普遍，那这一点让苹果的广告效益非常非常的大。那至于像韩国的很多饮料厂商、消费电子等等，都在韩国电影里面普遍做置入。那置入呢，那个经费会直接进到那个制作单位。以电影来说呢，电影的制作团队可以直接收到那笔钱，而且甚至他可以剧本上就可以配合。那这一点呢，他直接拿到钱。至于冠名来说呢，冠名通常呢是节目已经做好了，所以冠名通常制作单位不容易分到那笔费用，不管是本土的也好，境外的也好。但为什么冠名的部分也要开放呢？其实有一些节目本身它的制作成本很高，所以呢电视台要播的时候它要付的权利金比较高，所以这时候如果有冠名的话，它有一笔额外的收入可以减轻它的成本负担。最典型的像是国际运动赛事，像是去年很疯的 FIFA 或是这个 MLB，它的授权费用呢相对上比其他的赛事来的高，职业运动都有这种现象。所以如果冠名之后呢，电视台有这笔费用，它就可以在这个经费的负担上面就比较没这么吃力，它就更愿意去播这些国际赛事，民众有更多机会可以看。当本土的部分如果有冠名跟赞助的话，对电视台来说也有一笔新的收入，所以它在播很多相对上品质比较高，但是台湾因为观众不是这么多的这种节目呢，收入不是这么稳定，它又多了一笔收入，这时候它可以开拓更多的节目的形态。对啊，那我们就是说看到我们 NCC 在开放节目的冠名之后，那现在很多民众在电视上就可以看到这个电视节目啊，比如说国产羊肉联盟一代名妓黄真伊，或者是中国航空公司中国好声音这样子的一个电视名称啊。好，那这样子前者是这个赞助韩剧的嘛，那后者是中国公司赞助这个中国节目。那我们也看到说现在的这个外来的节目非常的多，尤其是这个韩剧啊，韩流，已经变成是我们现在这个收视节目几乎是占了大部分的一个节目的比例非常的一个重啊，我觉得这个影响也非常的大。因为我们也知道说现在这个很多节目在潜移默化当中也会影响到我们很多国人的一个思考啊，一个思想。好，所以这对我们的教育也非常的影响非常的大。所以我是希望说我们在这个 NCC 在这个节目的一个管控上我们应该要再做一个加强。那另外一方面，因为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台湾的这个电视剧能够更具有这个竞争力。好，虽然你说这个冠名权对于电视的竞争力没有
比较大或实质上的一个效用，它只是其中一个环节，其中一个环节嘛，好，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去思考，有更好的方法，可以来让我们的台湾剧，台湾的本土剧更具有这个竞争力，是不是可以这样？是，它确实需要很多的措施。其实也不瞒委员了，那个很多跨国的影视集团其实也蛮想结合在地的要素。像我所知的，有一个很有名的影视集团呢，就跟很多东欧国家合作。把原来比较小范围乐听众比较少的节目都上国际舞台，那其实台湾有很多种合作模式呢都可以推，以设贸易障碍的方式来保护呢，这种趋势应该都过去了。就我所知呢，文化部在他新提出的电影法草案也把那个映演国片厅数的限制也废掉了，所以呢我们要看看整个国际趋势用什么样的方式比较好。确实我应该所说，这是一大挑战。那如果用管制的方式呢，确实不是最好的一个手段。但市场有它这个竞争的一个机制了哈。那当然你说管制不是最好的一个手段，可是我们应该要有方法来鼓励，好，来让我们这个台湾剧有更好的一个竞争力。是，因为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个电视节目或者是台湾剧能够让我们这个台湾的文化能够让我们的下一代能够去传达这样子的一个文化的一个讯息，而不是让我们现在新的一代都是在接收到这个外来的文化，接受这个韩国的文化。我觉得这对我们以后整个国家的一个竞争力或者是整个一个文化的一个内涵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伤害。是，是不是请石主委以后我们会跟文化部多做联系，多做一下努力了哈。是，好，那另外就是说针对我们这个4G的一个问题啊哈，目前亚太电信呢，这漫游台湾大哥大 4G 的网路，然后提供这个消费者 4G 的服务，可是那个亚太电信它目前仅建设这个基地台仅数百台，没有达到他们所承诺的这个2000个基地台的一个数量哈，所以遭到这个同业质疑它的一个事发性。好，那另外就是说台湾大哥大的 4G 的收费也比这个亚太电信还要高嘛哈，像亚太吃到饱现在是多少钱，主委知道吗？我不太清楚，好像不破千。对，亚太目前吃到饱是898嘛哈，那台湾大哥大是1399，所以这个台湾大哥大的 4G 费用高于亚太电信，然后台湾大哥大又开放让这个亚太电信来漫游，所以引起了这个台湾大哥大用户很多的一个反弹，所以我们的这个申诉案件也可以说是居高不下了哈。那我们 NCC 在今年年初有表示说要召开这个听证会，不晓得目前的进度怎么样，处理的状况怎么样？我前一段时间出国，可能要请业务处处长来说明现在的进度。处长，报告委员，刚刚你所垂询的这个部分，基本上在我目前都在准备要上委员会去确定要办那个听证会。那目前业管处已经都准备好，就是要提报到委员会。那按照目前听证的程序，应该尽量在3月底以前，看看能不能在3月底召开听证会哈。目前是蛮赶的，但是尽量。好，那希望就是说我们希望我们 NCC 能够针对这个问题尽快召开这个听证会了哈。跟文报告，我们关切不止这个个案，而是同类行为如果在经营这个行业上是不容许的话，其他人也不能尝试，不只是这个个案而已。是，那我们现在目前现行的法规对于这个设计业者的漫游有没有比较明确的一个规范？跟文报有很明确的规范，因为呢我们认为 4G 是一个新的服务，所以它提供的语音服务如果需要第三代行动通信或第二代行动通信的市场主导者提供它的语音的一个漫游服务的话，在法律是有规范的，法规上有规范的。但是这个同样是 4G 服务用别人的网络呢，其实我们并没有在业务管理规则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条款。是，那因为我们也知道说这个漫游啊，涉及到第一类电信它最基本的一个建设的一个责任嘛哈，所以世界各国大多数是采原则禁止的一个态度，
所以我们世界各国既然对漫游的立场非常的严格，所以我们也希望说我们这个主管机关对于这个漫游应该要有比较严格的一个立场跟管制。我们一定会严谨执法的。是，那另外就是说我们看到这亚太电信哈，看起来他们是对于这个建设4G 网络啊没有这个实质上的一个就是想要建设了哈，他只是想要取得第一类电信的特许执照。那我觉得这样子的话，对于其他的业者可能会非常的不公平哈。如果说一旦他们标得这个频谱，然后却没有去建设，那对于其他的这个业者，我想可能就是会卡死了了哈。所以我希望就是说，我们这个 NCC 要拿出实际的一个作为，尽快来召开这个听证会了哈。那另外就是说，我们也希望，我们也不希望说，整个这个电信的一个经营的一个模式哈，这样子被模糊掉了哈。因为如果说一旦这样子的经营模式被允许，相信可能有一些业者会比较投机取巧，设计成立这个空投公司，然后来加入这个频谱的一个竞标哈。我想这样子都不是我们所乐意见到的了哈。所以我们也希望就是说我们这个 NCC 对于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希望能够比较积极的一个态度。是，我们一定会。好，那谢谢哈，以上。谢谢委员。我们谢谢陈树月委员的质询。接着我们请管碧玲委员质询。